我身后的呢，就是新版的 Model Y。我想盖就是这一条哦，这个家有气氛的。我老实说，我觉得它好像比我的 Model X 安静。你的 Model X 是不是还自己花钱去做密封条？不讲可以吗？在上面按一个按钮，它就可以帮它洗那个镜头，帮他自己起早，自己打方向灯，它才会接。曲率辅助仪启动，对，就是我们的加速度不会超过3M 每秒平方。大家好，我是安车小弟。大家好，我是摄影叔。在彩虹河滨公园看到的是什么？后面的2台白车啊？对，右边的是我的 Model X， 那左边是我的，不是我的啦，左边是新版的 Model Y。我们在去年年底的时候抢快买了一台 Model X， 结果 Model Y 新版的今年就出，对，过1-2个月就出来了。然后我们之前也有拍那个旧版的 Model Y 影片，因为我们那时候想说要换车，就比较一下，不是特别满意。对啊，当时不满意的原因其实就是几点啊，一个是我坐进去的时候，我觉得它好晃，副驾晃完之后，我们后座更晃。再来的话就是那个轮拱声好大声，我自己觉得有点吵啦。那因为我本身我是开酷咖，所以我就会觉得当时的 Model Y 好像也没有酷咖安静的，然后就怎么可能会这样子？然后第3个好像是音响，虽然还蛮多颗喇叭，但是听起来因为我们比较常听古典乐，所以钢琴跟那个小提琴好像有一点点的看法跟意见，所以我们在试了之后才选了 Model X。那今天新版的出来了嘛，对于新的东西总是有兴趣嘛。我很怕我买的 Model X 我买错了，会后悔。对，我们就是有新的东西，我们就拍给大家看，可不可以等下一试成主顾，这就不好了。听说那个有机会中国大陆那边有出新的 Model Y 加长版，如果这台满意，说不定未来加长版出来我就换了，说不定啊。那我们现在就去看看吧 ，Go！ 在我身后的呢，就是新版的 Model Y。我告诉你，我最喜欢的是什么？来看。我想盖就是这一条这个贯穿式的头灯。它那其实是日行灯，它不是大灯。所以上面有一个那个大灯，没有关系啊，我管它什么灯，反正前面这一条我就很喜欢。我刚刚沿途看起来觉得紧胖的还有这个光我觉得这边这样密起来，我觉得很好看。不知道怎么说，我就觉得很有那种蝙蝠侠里面那个巴艾弗列克他开的车，我记得他就是类似长这，反正我觉得还蛮喜欢的，这个还蛮帅的。你只是因为它消光黑吧？女生买车不都只看样式吗？我觉得不错啊，就这一块蛮喜欢的。有人说那个贯穿式日行灯有点像机器战警就是像机器战警啊，就是好看啊。再来更喜欢的是什么？给你们看，你们要蹲下来，镜头要往下，你看这个。哇，这个贯穿式的尾灯实在太好看了，它是借由里面的那个灯光，然后反射在这上面，所以它有点渐层色。突然觉得我的酷咖为什么不是贯穿式尾灯？好啦，反正迷妹就是这样，我就是很喜欢贯穿式的任何东西。好，那我觉得这个就是针对外观，不过它的里面啊也有做了一些就是改款嘛。好，我们等下进去看看它更改了什么。好 ，Go！ 哇！你会发现，竟然不是像之前我拍的影片那样子的毛坯屋了。没错，Model Y进化再也不是毛坯屋了。来看看，这个旁边他帮他贴了一层皮，我都觉得感恩涕零，有没有？而且它这个不是那种很便宜那种廉价不织布，这个摸起来感觉很好。而且我觉得最让我喜欢的是这一个，这个家有气氛灯，因为我的酷咖里面也是有气氛灯的，这就对了。而且这个气氛灯它是可以改变颜色的各种颜色你要改通都是可以的。而且它这个气氛灯还延伸到后座，它这个前面它也就是增加了一块，就是跟左边摸起来是一样材质啊，我觉得感觉就很好啊，我是蛮满意的。那除了这之外呢，还有一个什么回来了，我们的那个方向灯的那个拨杆，拨下去你就知道，这个就是那种有质感的。Model Y 真的改进了，我觉得很棒，就不再像以前开起来就是那种塑胶车的感觉。哇，这个椅子真的很好坐，就没有像之前旧版 Model Y 这么硬了，真的很好坐。而且我觉得它这里好像也比较延伸出来嘞。对，椅垫好像有加长一点。对，所以就不会觉得那么空的感觉，我觉得很舒服啊，这样子应该是你大腿太长嘛？对啊，对。哇，你看哇，它多了一个我们本来只有 Model X 和 Model S 才有的，有没有？我们后座有一个
8寸的萤幕。那这萤幕其实可以干嘛呢？它可以去调那个就是风量，好，那它当然也可以看一些就是影片之类的然后也可以放音乐，我觉得其实是还蛮棒的。那我们后座的乘客他就如果他要调那个风量，他就不用仰赖我们就是我们的那个司机，我觉得这是很棒的一件事情。好，那再来呢，当然众所期待是什么？我们 Model Y 最棒的就是这一片。就是前面上方这一片，据说镀膜了啦，有隔热的镀膜涂层啦，然后也加厚，就变得比较不会这么热。我们现在目前外面是33度，那里面我们现在这样坐起来，我们冷气是开22度，我是觉得目前是舒服啦。现在我们讲的通通都是静态的，那等一下实际上路之后，再分享给你们看是不是真的它是不是人工声有降低，以及是不是整个环境音会比较提升。那我们现在就实际上路 go。然后我们就是从我们大直那边然后开往哪里？南港展览馆。对，我们上那个环东大道。对。那我觉得很安静真的吓到我了，让我觉得不行。我现在好像就要跟你们分享。对啊，每个试过的都说换新版 Model Y 超安静。像有时候桥会有这种扣声，有没有？像之前就会有点大声，或是有点那种弹跳感。我觉得这个换新版 Model Y， 我就这样就这样过去而已。这声音没有那个高音比较低的声音是咚咚咚咚咚。好像比我酷安静这是真的啦。我老实说，我觉得他好像比我的 Model X 安静。我刚刚不敢讲啦，因为毕竟买的又不是我，人家那边苦主在那，我是觉得你有这种感觉那你的感觉是什么？我们先从那个悬吊好了，我觉得它那个悬吊对于那个碎震，像过那减震条或者伸缩缝，它处理得很好，很好。可是呢，细腻度呢，就 Model X 的空气悬吊还是盖更好一点。可是这个很棒了，这说真的，这很棒了。它一下去就吸住了，就咚咚就结束了。你最大的感受是什么？就是很安静啊。然后刚刚就是上桥，正常来讲应该会有一种那种风切声，你有感觉到风切声吗？好像不是很明显的。对啊，我就觉得还蛮厉害的，就这样一下，环东就这样开完了，这样子。对啊，这次隔音工程师重点改款，全车双层玻璃。哇塞，上一代我们的 Model Y 是怎么样的配置？只有前挡跟那个前座的那个只有前面有车窗，这个车框的那个密封做的就更好了。对，你的 Model X 是不是还自己花钱去做密封条？不讲可以吗？然后再来是他说底盘有新增自震垫跟隔音填料所以他说整体 NVH 这个表现可以减少25%到30%，听起来超厉害对，但其实我们真的试起来真的是蛮厉害的，风切声然后还有那个碎震的声音其实整体的质感非常好，真的很像高级车安静的那种宁静感，真的是很赞。我们现在测一下那个隔音的它的程度好了。我们现在用一下那个分贝计分贝计，然后我们来录一下现在外面多少声，看一下外面看一下外面的声音。看起来就是因为都有一些车子经过，所以大概就是我看起来是大概75到85之间就是不一定。所以外面其实真的蛮吵的。那等一下我们就是要来把就是车窗密起来之后那到底它的那个声音是怎么样？我们来看车内的车内的，我们来重新开始。很厉害就是在车内刚刚看起来是就瞬间掉到50几，我刚刚看到最低有到就是52吧，53这样子，我觉得差超多难怪这么安静。80左右嘛，外面80超吵的。80，我不知道我的 Model X 有没有这么厉害，我等下把它开过来，同样的地方测测看来就测测看。对，然后我们等下看一下那个同样的时速，比如说时速90或100的时候，这个大概是分贝大概是多少？分贝是多少？好，那我们现在试驾的回程我们就回程看看，就是它的那个风切声怎么样。好，我们先测60的路段。看起来就是曾经一度我有看到6字头，不过是69，不过一下就变成大概是75到80之间啦。那当然会有时候会比较声音会比较大，就是
伸缩缝的那个地方，它就瞬间会飙到就是80几，要不然大部分骑到它都是坐落在70几之间这样子，怎么样？还不错啊，还不错啊，至少我觉得现在我们等一下是不是要拿 Model X 来试一段啊？我新学的车。对。我们现在人换到大调 X， 就是摄影书的大调 X 车内哈。Model X 车内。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就是它的那个乘车的感受，对比一下。好，我先讲一下数值好了。我这边看到的数值，也就是跟换新版 Model Y 很像。都是在70几到80几之间。我们等一下回来的路上，那才是同一段。这干嘛？觉得你不能接受你 Model X 比较大声，是不是？我不太能接受，我贵100万了。好，那这边我们来总结一下声音的部分。换新 Y 呢，它最小的声音是测到是64，64其实很小声。对，很小声。对，那平均均值是79，就像我刚刚讲到，就是在70几和80几之间。那它最大值可能遇到那个伸缩缝的地方的时候，它就会比较大声一点。那刚刚 Model Y 换新版 Model Y 它是91，是最大的，所以它也有到9。那再来的话是讲 Model X，Model X 的部分，同一个路段它最小的声音，也是64嘿啊，你的均值刚刚均值是79的啊，你的均值是80，那它的那个伸缩缝的地方，就像我刚刚的感受一样，就它比较大声，它是最大是92，那就代表什么？代表换新版的 Model Y 其实很接近你的 Model X， 接近 Model X， 接近 Model X， 还更好一点点，还更好一点点这样子，而且优秀了，对，很优秀，而且重点是你是有去装那个隔音条，好，反正就是这样子，好，那就是这是结果，你必须接受嘛。好。然后也顺便探讨一下，就是音响的部分，音响很重要。我记得我当时我在买我酷嘎的时候，我也很在乎音响哦。我的酷嘎的音响是 B&O 这个品牌，然后总共是10支。那这个换新版的 Model Y， 因为它是后驱版本的嘛，总共是几支？后驱版的9我记得是9支。好，那我也比对一下，因为我酷嘎 B&O 10支音响，我是觉得环绕感还不错啦。当然比不上它的 Model X， 毕竟你有几支？22颗，22颗一支，全部都是贵州东西，好不好？全车都喇叭，全车都喇叭，那个环绕效果，我不得不说 Model X 真的很赞。好，那我们来测一下，就是它的那个音响，好，我们看一下，就是换新版 Model X 的那个9支音响怎么样？好，首先就是我们最常听的钢琴的声音哈，我们现在听听看。好，那刚刚听完了哇，就是应该就是钢琴的声音嘛，感觉如何呢？就是越听越皱眉，低蛮大管的啦，这就咚咚但是那个稍微层次缺乏了一点。对，不过没关系啊，就是这个是钢琴的部分啊。我自己的感觉，我当然会觉得，我的酷狗好像好听一点。对，还是比较好听啊，这样子。那这是否钢琴的部分？那当然还要听什么人声嘛，对不对？ Woke up to the smell of a rose's dress. Every day with you is the next best day of my life. 听了就是刚刚人声，然后还有它的一些背景的那个搭配的那个音乐比较高音一点嘛，对不对？然后是它好像我刚刚有听到它用就是一些乐器，包含像是什么三角铁吧，我有听到那个声音等等。我只能说就是高音好像蛮高的哦，是不是？高啦，就是比较突出一点，比较突出一点，稍微突出一点。这样的状况就会让我觉得有点吵。对，不过以人声来讲，我觉得人声比钢琴声好啊。对，人声大概有70分，然后高音的那个要那种飘散开那种光晕感是比较缺乏一点点，因为它中频其实还算厚，所以其实人声还不错，还行，可以欣赏。那钢琴的话就是稍微偏弱一点点啊，就是它的喇叭数比较少一点，所以它伴随着就是它的那个环绕感比较没那么好。对，听起来感觉是什么？它声音就比较像集中在前面中间一点点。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在意音响的人，后驱版真的要慎重考虑一下。
我觉得是不容易过关的啦。但当然它有 EQ 可以调，但是可以调到什么程度，老实说我们就不确定了哦。事实上每一台车都是可以经由自己的调教，有可能达到自己喜欢的那个声音，但要花一些功夫就。对，反正我们现在就是分享给你们了，那大概就是这样子。所以听起来就是你觉得音响不合格吗？差不多。对，不过这是自己的感觉，我也不能骗你们啊。我听起来就这样没啊。然后当然你们或许会有不一样的感受，那我们就真的声音就是车内声音的部分，目前就先分享到这边。我们已经从那个有阳光测到没阳光，好，那让你们看一下，就是换新版 Model Y 也让很多人心痒痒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来，就是这一颗，你不要小看这一颗哦，它这个就是我们的前镜头。为什么要前镜头？这停车比较方便啊。我告诉你，我们的 Model X 就曾经有过，就前面有一台有没有？是什么 Gogoro？ 我的 Gogoro， 还有这样给我撞进去，就是因为不好抓前面的距。那因为它现在有这个前镜头，其实就更安全一点，就不会就是突然像晚上的时候就撞到这样子。补充一下，它那个还可以清洗哦。还可以清洗吗？对对，它还可以在上面按一个按钮，它就可以帮它洗那个镜头。帮它自己洗澡。对对，它可以帮它自己洗。然后我们等下上高速公路，那也顺便洗一下镜头给你们看。我们现在如愿以偿的就是上了高速公路，摄影师满意了吗？天啊，有那么多要介绍的吗？摄影师说有，而且还说必须一定要上高速公路。好了，现在画面把我拍跟鬼一样。因为2025年上的车子啊。有那个 R79这个规范，它就规定说，自动辅助驾驶你要打方向灯，它才会变换车道。然后呢，打完方向灯，那个变换车道还需要3秒后才可以变。好麻烦哦。好，我们现在已经在了 EAP 的状况，也就是什么自动辅助驾驶。对，台湾只能用这个 FSD， 那 FSD 国外可以用到什么状况？它就可以那个就是你双手放开，对，让它自动帮你开，对。那平常那个之前 EAP 变换车道怎么样 ？EAP 变换车道的时候就好像甩尾啊，就会这样横向，就是我要过那种感觉，就很不舒服啊。因为正常我们自己在人体变换车道不会这样子变，我们会往斜前方，可是它比较特斯拉比较像是它软体写的比较像是这样再过去，怎么样，摄影叔？现在他建议我变换车道，然后我要自己打方向灯，你自己打方向灯，他才会切，对，他会加速一下，对，他会先往斜前方先加速一下，好像比我的那个 Model X 的那个斜切的版本要好，因为你的会是这样子，然后这样往，不一定，他有时候会斜切，有时候这样，看心情，不一定，跟你一样。对啊，之前像我们那个2024以前的版本，EAP 可以设定他自己切。那你的是自己切？对，我的自己切。对，我们的是自己切的。对。好，我们现在要上那个交流道了。没错。可以测试一下 R79有一个规定是什么？有一个那个转弯的时候的那个侧向的加速度不能什么大于什么3m每秒平方哦。好像在上化学，在上物理课。简单来讲就是转弯的时候不能太快。之前会太快嘛？之前如果没有这个 R79的话，它有可能就转很快，会转很快，然后直接跟你过去，就这样过去，其实蛮恐怖的。现在速度不够，感觉车不是曲率辅助仪启动，对，就是我们的加速度不会超过3m每秒平方，其实这某部分是安全的。他现在要往左切，有往左切，他往左切，有没有？来切吧，帅哥切啊！我叫你切，要取消了，要取消。哎呦，我要自己来。哎呦，干嘛？为什么自己来啊？因为他没有切啊。他为什么没有切啊？我刚才切了，他不切啊。而且你刚刚切了那个跟那个 Model X 的有异曲同工之妙。我们要撞上去啦！你一直在甩我们哎。我们要快切过来啊！什么啊？怎么了吗？有什么问题吗？好了，我们刚才总结一下 R79影响是什么？好。刚才那个切车道那2个规定，就是说要打方向灯还有3秒。我觉得还好对啊，本来以为3秒会切不过去，但因为刚才我趁车子不多的时候切嘛，然后跟我的感觉差不多。可是如果车子多的话，或许就会它就可能切不过去了。然后为那个曲率限制那个转弯的那个加速度，我觉得也还可以接受。对，所以其实 R79最大大家影响最大的就是什么？智慧召唤从65公尺变成6公尺。那就废了。6公尺根本不用召唤啊，对，我走过去就好了。
刚讲到，就是因为有这一个新的法规，然后导致就是我们就是新版的 Model Y 做了一些应变之外呢，还有安全上的考量。好像还有盲点侦测灯哦，盲点侦测灯是不来是？试试看，看一下，好，看一下有没有？看一下盲点侦测灯。我打个方向灯，看一下它会出现吗？有没有？啊，有红灯，有没有看到？红灯出现，这个红灯就代表什么？这就是它的盲点侦测灯。其实我个人觉得蛮不明显的。好，不过有总比没有好啦。好，我们现在讲一下，就是大家最在乎电车的一个东西，也就是我们这个换新版 Model Y 很大的一个优点，好了，就是它的什么？续航。续航当然没有人希望越少越好，一定是越高越好嘛，对不对？那我们这一个换新版 Model Y 怎么样？它的续航怎么样？它的电池没有什么变，这个后驱版续航增加了79，到了517，517很多呢，因为原本是多少？原本只有400多而已呢。其实蛮够用的，好像517，毕竟它破5了。不一定需要买到 LR 版本的，就是 LR 就是 Long Range 版本啦。那因为之前大家都是为了续航。可是我想一下，因为后驱版它是那个 LFP 电池，就是磷酸铁锂电池，它的那个充电可以充到100%，不用怕电池坏掉。那它的完整充放电可以充3000次。那像我们 Model X 或者是长驱版的LR 版本的，对 Long Range 版本。Long Range 版本的话，它其实是3元锂电池，它就建议只要充到多少？80%，还比这个后驱版的513还要短呢。所以我觉得不一定要买那个 Long Range 版本。那你是不是不需要就是 Model X？好，那我们进入总结好了。讲一下就是开着感受啊，还有就是有没有几个优点是你喜欢的还有会不会觉得没有等个半年买就是换新版 Model Y？ 幸好它车格还是比较小，我还是比较喜欢可以载7个人的车子。对啊，毕竟我们那个摄影师他目标可能未来就是开公车，对，可能希望载32个人之类的。因为目前换新版只有5人坐嘛，台湾那可能就比较不符合他的需求，真的 Holy God 仔了，要不然有个7人就得了。好，那扣除这个以外呢？我只能说 Model Y 这个换新版满的优点啊，它现在唯一很明显输 Model X 的就是音响，对，然后剩下隔音跟 Model X 差不多，甚至还有小胜的那种感觉，这个悬吊升级非常有感，我现在坐着蛮舒服的，然后过那个减震，又软，支撑也够。Model S 我还觉得这个角度还是什么有问题，我会加一个头枕。对啊，我Model X他买了几组啊，5、6组头枕吧，我不知道为什么只满车的人用完都还有剩呢。对，那你觉得你目前就是我们换新版 Model Y 要买几个头枕？好像不用头枕也可以啊，是不是？听完那个摄影书分享之后，也换我好了。我的部分我觉得可能就是讲几个让我最欣赏的优点好了。我觉得第一个。就是那个气氛灯，我真的好喜欢。那个里面的这个气氛灯，就让就是开起来更有 feel。而且像我有时候可能会去工作干嘛，有时候开夜车，我会觉得有那个气氛灯，我就觉得很棒。那再来第二个的话，就是什么贯穿式尾灯真的很好看，还有前面的日行灯那一条，反正我跟你讲，那个灯啊，就是想办法把它连起来，就是很好看。第三个让我喜欢的，我觉得是。前镜头，我的停车记录就是当然比较就是没有那么好，然后或者是说有时候女生可能就会比较害怕会撞到一些东西之类，像我就很受不了他摄影师每一次他都喜欢车贴很近，我的话我就有点害怕，所以我就会离前面的车比较远一点。那没有前镜头，其实我就没有办法那么准确的去判断。好的，就是终于就是要问最重要的问题了。那你想换吗？当然想啊，我觉得超漂亮的。你看它后面这个灯我真的很喜欢，真的很漂亮。晚上会印在地上，来，就是这一个，它就会红红的印在地上。我分享一下 Model S 的车主呢，可以郑重考虑一下 Model Y， 我觉得它的质感非常的好。再跟你自己说嘛。对，不过呢，我还是要讲 Model X 这个欧翼门加200分。对啦，确实 Model X 现在胜出只有欧翼门没有啦。目前就是喜欢归喜欢，不过会不会换，目前是先不会啦哈。不过也就是蛮推荐你们，如果真的想要买特斯拉，还蛮适合就是选择换新版 Model Y 这台车，把我们之前拍那种上一代的那个 Model Y 的所有缺点全部让它精进了。对啊，我觉得是件很棒的，包含毛坯屋啊，它里面刚刚那样子拍，然后还有它那个很正的
那个感觉也没有了嘛，然后还有风切声、轮拱声，我觉得都有优化，所以我觉得其实是还不错的。那我Model X 的车主也不要太难过，Model S 还是有它优点的。没错没错我觉得我还是很喜欢的。对啦之类的啦哈。对，越讲越心酸的感觉。一定要赶快安慰他一下。好啊，以上大概就是我们针对换新版 Model Y 的影片。好，那我们下次换新版 Model Y 换车见，是这样吗？有钱买再说。对。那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